这种状态一到秋冬换季的时候就让人很头疼。我们家2个小孙子都是我自己带的，每次都用老方法，只要2天，真的是很好用。所以今天我把自己养3个小孩还有2个小孙子的实战经验都总结出来分享给你们，一定要点赞收藏，以备需要的时候找不到哦。首先要知道孩子每次感冒都会分3个阶段的咳咳。第一阶段呢就是刚刚受寒，会先出现寒咳，有清鼻涕，一点点咳，那是白色的，这时候呢就要用烤橘子和紫苏叶或艾叶泡脚特别好。烤橘子的话用这种红皮的橘子，用筷子插进来，在中间放一点点菜籽油或者花生油，放在明火上又不停的翻烤，全部变黑就可以了，不要烧成炭。然后我们把橘子拿下来之后放凉剥开以后给孩子吃里面橘子肉，每次就吃1颗橘子，一天吃2次就好了。我们家真的是屡试不爽。泡脚是在吃晚饭半个小时后，用艾叶或紫苏叶泡脚，微微发汗是最好的。到第2阶段就是胃寒里热，也就是所谓的热咳。第1阶段如果没有控制好寒气，那个寒气就会钻到体内，就发生了体表外寒又内热的外寒里热的现象。它的症状表现为，如果你看鼻涕逐渐变黄又粘稠，有可能会1天3遍，早上正气不足的时候是黄色的，白天正气足了就会变成青色的。这个时候是不同阶段的冷热交替，但它大多时候是黄痰，或者是咳咳的时候会听到喉咙里有痰，然后再去看舌头，因为有时候咳嗽无痰的时候可以看到它舌质边尖是红色的，特别容易口渴，体温也比较热。因为外寒内热，你摸儿桃树会烧起来，鼻子里面有冒火的感觉，嗓子发痒红肿，咳咳的声音就会在气管里面，但是身体还会觉得冷，这就是外寒里热。这时候用鱼腥草加上梨皮煮水特别的好用，用鱼腥草10克，梨1颗，水里放上面粉，把梨放进去泡10分钟，洗干净以后呢，削下梨皮和鱼腥草一起煮开就好了。那如果到了第3阶段，稍微还是有一点点寒咳，痰呢也没有了，或者变成一块块的白色的痰，鼻涕也变轻了，就可以用回第1阶段的烤橘子和紫苏叶或者是艾叶泡脚。这些小方子虽然很简单不起眼，但真的非常好用。所以不管你们现在是在孕期或者是产后，都一定记得1键3连，必要的时候来对号入座看一下，宝宝不难受，妈妈少操心。如果你们在养孩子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也欢迎你给我留言哦。